哎，师傅，我刚詹老师端出了金鸡来炫富，哎，我端出你来炫健康哦。虽然不能漏气，对，虽然詹老师呢端出那只金鸡的富贵逼人，但是呢，我们这一道呢，哎，也是让人家吃起来妙不可言的。妙不可言，而且跟虎年有关，是。对，我今天要做的是那个蚝油香菇会虎掌。哦，对，虎掌是要是什么吗？老虎吗？哎，对，好像不是。不行。其实它是猪的那个膝关节韧带，跟猪蹄筋是不一样，也不是猪脚。好，所以呢，大家看到这个哈。 好像觉得好像白白的都是油，它不是油，它是韧带，哦，韧带是这种颜色，吃起来 Q 软哈，胶原蛋白非常丰富哈。那其实呢，我们在煮这个虎掌非常简单哦，就是说我们先把它呢稍微去把它油炸过之后呢，那稍微去把它卤到软烂，软到什么程度呢？其实我们就是把筷子呢插下去，哇，马上就起来了，就透过去就 OK 了。它不是肥肉，它不是肥肉哦，它不是肥肉哈。那其实呢，我们在 溃煮的过程呢，大概一个小时之内呢，就可以让它软化。如果要再更软一点呢，在90分钟哦，就 OK。老师有没有看到我们这功夫菜？对，甘拜下风，没有了。美味找他，开运找我 ，OK。哎，这样子各自一片天，感恩感恩。OK， 谢谢。好，那我们首先呢，在这个锅子里面呢，放了橄榄油之后呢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个蒜头粒的部分呢，放到锅子里面呢，稍微去给它做一个拌炒。那在拌炒的同时，要记得一件事呢，就是我们在拌炒的过程呢，不要让它停留太久。 哦，就是让它蒜香味出来之后呢，就把这种干香菇放进去。那这种干香菇的部分呢，有人喜欢用花菇，有的人喜欢草菇，有人喜欢椴木香菇，都没有关系。哦，只要菇类部分呢，把它放下去呢，那它炒到香味四溢呢，其实就 OK 了哈。对，把它在锅子里面让它停留一下。其实像虎掌啊，因为是膝，就是猪的膝关节上面的韧带。对。其实，在国外比较少人吃哦，大家比较熟悉的还是猪脚。 对，那我们最常看到的就是泰国啦。每次我们去泰国，我跟你讲，不用到外面吃，就在路边摊，它有一种那种叫做那个猪脚饭，叫靠卡姆，它有点那种我们潮州的一个味道，因为那边很多潮州的这个华侨，所以带进来，所以第一个吃那个。啊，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一般人呢，就是你若去韩国的话，韩国人喜欢，哦，厉害厉害。 韩国人也喜欢吃猪脚，而且他们发展到你去釜山的话，还有猪脚一条街啊。然后他们的猪脚很厉害，而且还可以入选米其林餐厅哦，非常的棒。然后他们的猪脚做法跟我们有什么不一样？他的猪脚做法的话，跟我们其实差不多，但是呢，他们比较属于一种，就是我们卤的是比较软烂，它不是，它要吃的是比较那个嚼劲比较好，所以它可以配它的烧酒啦，配它的 马格利酒啦，这样吃，就大家对。然后一般看看电视的时候，一边聊聊天的时候再吃。我自己在国外里面，我们说的国外是西方世界，西方世界他们比较少在吃这种东西。我吃过一个比较特别的，那个是在美国的南方，那靠近墨西哥边界那一边，你知道墨西哥人他们吃猪皮。 所以他们会叫做chicharro，就是所有的那个西班牙的那个统治的国家都会吃这一道菜。可是我在那边吃到比较特别的是，第一个就是猪蹄筋，可是他们不吃，他怎么做呢？他把它煮熟了以后，把它削成薄片，然后去炸，炸了以后让它这样啪就整胀起来，就有点像猪皮的感觉。了解，所以吃起来是脆脆的口感，就对了。对对对，好，那我现在呢已经把它呢下去呢微煮。 那微煮的过程呢，我会放一点蚝油。那蚝油放下去之后，放一点米酒，而且刚整个换楼起来，换楼起来，真的太棒了。过年就发发发嘛，哈，要旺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把这芝麻油的部分呢，在锅子里面呢撒进去之后呢，让它稍微停留一下。停留一下之后，我们稍微呢去给它拌这个，做一个拌炒。 我也要问一下朱医师哦，像我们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，因为健康运势嘛，就从我们的吃来的。因此过年的时候呢，如果以这个猪好了，不管是我们今天的虎掌或者是猪脚，有什么要注意的呢？我超爱吃猪脚，还有猪蹄膀，而且每次买回去我还要自己再加料，要加酱油啊，再加酒啊，再加冰糖，然后对，这样味道才会更香，因为 外面买的味道都不够，那看起来都不够油亮，所以我要自己再加一点油，甚至我还会再摆花生、豆干、油豆腐，所以你就知道我在这样。但是也就因为这样煮起来之后，你都会看到上面一层油，是，哎，很可怕，很可怕。吃完了，吃的时候很开心，可是吃到肚子里的时候，你就知道那你的胆啊，你的肠胃就开始作用了，那血脂呢，胆固醇就开始升高。所以我们觉得还是要注意一下，最好旁边还是摆一个酸菜的，可以配一点青菜，那个配一配，哦，不要吃的太油腻了，要不然你很多人胆囊结石啊，吃完那个猪脚可能就要发炎了。OK， 所以蔬菜是不能少的，像我们雷。
雷师傅在今天的配菜当中，对，也配上了青江菜。是，那我现在把地瓜粉放进去之后，地瓜粉放进去之后，让烩煮一下，这道菜就完成喽。这是我们的虎掌，在虎年大家吃的虎虎生风。人生版经典年菜，看这里，这道蚝油香菇烩虎掌，珍贵营养的猪膝关节，有满满的胶原蛋白，以淡咸而不油腻的方式烩炒，口感 Q 嫩。开胃下饭，让你健康过好年哦！哇，吃年菜还可以健康过好。各位观众好，我是郑宇浩医师。好，今天我们要讲的是减糖瘦身。减糖瘦身它其实是一个最人性化的一个瘦身方式，它可以不用在一个很强烈断食的状况下就可以达到瘦身的效果。这个减糖瘦身我们把它拆成四级的内容，我们会从初阶的到比较后面的比较进阶的减糖来做介绍。快来加入健康 2.0 YouTube 频道会员，超时活力班、尊荣养生班都能观看线上专属课程，还有好礼送给你哦。